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宝哥。时光飞逝，祝大家元宵节快乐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日常搞机。最近市场的货比较少，价格也和去年差不多。现有台苹果14 Pro Max， 美版的无锁双卡，256G 大内存，搭载 H6 芯片，性能非常丝滑，电效率100%，屏幕和外观都很新，品质一级棒。再有台白色的苹果14，外观没有任何磨损，几乎全新，国行256G， 官方再保8个月，搭载满血的 H5 芯片，电效率100%，性价比很高，非常耐用。还有这台苹果13，国行256G， 屏幕也很新，电效率95%，性能续航都很棒，品质很不错。这是华为 Mate 60 Pro， 外观成色属于准新机，没有任何磨损，一位中管大雷要的。这台是苹果12 Pro Max， 机身有轻微的磨损，但屏幕很新，美版512G 大内存，性价比很高，电效率91%，性能续航都很强悍。这是 iPad Pro 第四代，搭载 H2Z 芯片，12.9英寸高刷屏，而且是蜂窝版的，可以插卡，是学习办公的好助手。还有这台三星 S24 加，一位河南大哥要的，外观全新，没有任何使用记，仅仅是拆封的，发布才1个月的机器。这个是苹果15 Pro 全新机，会比官网便宜一些，比较划算。下面是收胸肌机器，这是国行的苹果14 Pro， 搭载6.1英寸高刷屏，使用非常丝滑，手感也很棒，电视率100%，属于准新机。还有这台华为 Mate 50 Pro， 机身也是磨损，但屏幕很新，搭载骁龙8加芯片，性能还是很流畅的。这是苹果13 Pro Max， 外观保护得很好，非常新，国行512G， 电效率90%，性能续航都很棒。耳机的话，二代的洛达161已经称霸市场很久了，品质很稳定。三代是洛达161，音质非常好。四代是洛达161，支持空间音频。五代是洛达161，降噪功能很丰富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记得点赞评论哦。